去，整咱到口这儿，一下就想瞧这盖了这么多房，以后这个交通真成个问题。海门路市场也没了，五号线幸福公园 A 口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妹。有粉丝想让我给大伙推荐几家这个好吃的煎饼果子，然后我们这来到了幸福公园的对过，他们家这煎饼果子也不错啊，叫原价煎饼果子，在晋江路上，幸福公园的对过这儿，那已经排上队了，咱也尝尝啊。蛋鸡蛋蛋果子的吧，5.5块哈。两个一块摊，我辣的要啊，都要。要不行，一会儿我再拿去。给你来一点辣的。行，来一点辣的就行，别放多了应该。大伙看这个对过就是幸福公园，他们这得有几百人的队伍，全民健身啊，这是一大早这么多人。锻炼身体啊，身体健康是最重要的啊。天津人的一天还是从早点开始。今天我们吃这个煎饼果子，我要的是这个单个的果子，单个的鸡蛋，这一套是6.5块啊。它这个也是绿豆是现磨的，看这黑芝麻，看里头的酱料，里面抹的。天津特有的甜面酱，还有酱豆腐，放了一点点的辣子啊。这过去的这个煎饼果子都不放鸡蛋是吧？然后直接就撒点葱花，生葱。对，现在这个生活水平都提高了，所以放鸡蛋。对，也好下咽。对，而且不放鸡蛋，那个太噎得慌。他们家煎饼果子我吃过几回，确实挺好的。尝尝啊，大家。他这个。幸福公园这个后面还有一个网红的大滑梯，特别适合小孩玩，小孩都特别喜欢。老高了。对，我平时吃这个煎饼果子就是放一个鸡蛋啊，大伙儿都放几个鸡蛋呀？亮哥，你见过最多的能放几个鸡蛋呀？我就见过我们同学吃6个鸡蛋，太多了。看个人吧，对吧？大伙儿吃完煎饼果子可以到这个公园溜一溜。啊，健健身，跳跳舞还挺好的。行，那我就带回家吃了啊，就先到这儿，拜拜。